发射管，6门37毫米哈奇开斯5管速射炮，首尾各布置1门克虏伯 C80 型后膛架退炮。拉火管就是引燃发射药的装置，每开炮一次需使用1支拉火管，这意味着每发现1支拉火管，丁元健就曾向敌人开炮1次。这些珍贵遗存的发现，仿佛能窥见当年那场中日甲午海战的悲壮和惨烈。由于水下文物长时间受到海水的浸泡，所以在提取出水后，要立刻对文物进行初步的保护工作。虽然出水了部分丁远健留下的历史遗存，但考古人员并没有收获的喜悦，内心反而十分沉重。那段屈辱反抗的历史，仿佛重新呈现在人们面前。然而，大家最为关心的，丁远健本身还没有找到。利用现代科学技术以及考古人员的不懈努力，水下探测终于有了重大收获。那么，丁远健当年究竟发生了什么呢？这是个啥呀？这是？管呢？自己管的吗？肯定不是炮管啊。